今天的盘面呢出现了一个现象啊，价格还在涨，但是涨的是越来越吃力了。日内的走势呢，价格在反弹的过程当中2次向上去测试突破一个短期的阻力，但是目前来看2次都被挡了回来。目前的价格运行在64400的附近，正在这个阻力区的下方运行，所以那么来到这个位置，价格是涨不动了，可能要开始回调了吗？要布局短空吗？今天的视频我们一起来看。首先来看一下目前今天日内的2次向上测试的一个位置，那么就是在64900、65000的附近。在今天早前有跟大家提到一个区间，那么就是没有对前方的阶段性高点去完成上破。昨天晚间的高点是刚好来到65000这个区间，相对于整个的下跌来说，目前是构成了一个更低高点的一个走势。那么来到这个位置，我们看到今天下午又是再次的往上测试，没有去突破，2次都被压了回来。这个动作的本身呢，说明这个位置可能确实存在卖盘，那么就说明接下来可能会产生回落。当然目前并没有出现恐慌性的下跌，没有大阴线，没有放量的砸盘，只是缓慢的回落，在小时级别当中构成了一个短线的双顶结构，所以我认为短期来说，在这个位置可能就不适合继续的追了。今天日内有告诉大家，回落之后再次去进行低多，关注一下目前那个4小时级别下方的 VIX 通道，大概就是在64000的附近。但是从当前那个调整来看，有极大概率来回踩，甚至说到达更低点的一个附近的一个位置。我们来观察一下前期，其实在底部这个位置是构筑了一个震荡的平台，前期在底部下方呢，我们看到也是在下方构筑了一个双顶的一个区间高位，那么就是在65300的这个位置，短线对于这个区间完成破位之后，又再度回踩了这个区间，下方留下了一个低点，那么就是在63200的附近。所以说，对于这一轮的反弹是否有机会来测试一下这个位置，我们看到其实在这个位置呢是刚好位于整个上行的目前的0.618的这个区间。如果后续回落之后还能够在这个位置企稳，那么我认为是属于一个健康的回调，在底部仍然是可以去进行个低位的多的参与，看价格再次对前方高位去完成个破位。但是如果后续对这个圈区完成跌破，那么可能价格还会往下走一走。当然在近期跟大家提到的一个我认为整体的一个目标还是有极大机会对前方的阶段性高点在67200去发起个测试啊，因为什么呢？因为其实目前还是处于在一个震荡的调整过程当中，在近期有多次跟大家提到的一个区间，那么就是目前的日线级别布林带3轨其实都是进行了走平的一个趋势。目前来看3轨并没有去进行个扩散，那么就说明价格如果回落不会去到很深的一个位置，可能仅仅就是对前期下方的一个多头止损去进行一个测试。当然还有一个我们可以关注一下目前那个4小时级别，其实当前的这段反弹来到了哪个位置？其实目前也是刚好位于在高位0.5到0.618这个区间，没有去完成上破。其实在上一次也是没有能够去进行破位，所以来到这个位置，我认为目前不应该盲目的去追。如果要看价格继续反弹，要么对于这个区间65000、0.618去进行一个强势的反弹上破之后，就像近期跟大家提到的，强势的站在布林带的中轨上方，那么我认为可以去进行参与。但是在当前这样的调整的情况下，可能不是一个继续去追多的一个机会，因为我来关注到，其实今天日内的一个反弹4小时级别，今天日内的反弹呢量能都比较弱小。从小时级别来看的话，今天日内仅仅只是来到高位之后，多空头都没有去进行放量，反而形成更低高点的走势。所以当前来看的话，我认为是有回落的预期的。毕竟目前我们看到整体的这段上涨，其实还是属于一个缓涨的一个阶段，在上涨的过程当中，并没有出现急拉放量的状态。所以相较于短线方面呢，我认为大家可以关注一下底部下方那个位置，那么就是在63200的一个附近。如果后期回落没有对63200去进行跌破，那么我们就在底部下方去进行一个短多的布局。但是相较于当前的调整来说，并不适合去追啊。我们看到其实目前也是走出了一个通道的调整，但是高位出现双顶，那么接下来我认为可以关注一下的一个下方趋势线的一个位置，当然也就是目前那个小时级别 VIX 通道，我们看到目前呢还是在通道这个区间显得是非常的犹豫。如果后期对于通道去进行有力的跌破，小时级别没有收线在上方，那我认为接下来就可以看到底部下方的一个位置因为其实近期我们关注到从底部开始上涨之后，小时级别 VIX 通道就多次得到了非常强势的一个支撑，但是今天日内是走出了个更低高点走势，所以相较于短线方面，我认为接下来大家可以留意一下这个区间回落，就关注在底部下方63200的附近。好，这是目前比特币的走势，我们再来简单的看一下以太坊今天日内的调整。以太坊呢跟比特币的走势是一样，今天日内也是再次形成更低高点的走势，当然
当然目前也是回踩了小时级别 VIX 通道。在今天日内有跟大家讲到前期上涨，目前来看是留下了一个空缺。我们来到4小时级别，目前看一下，短线从当前来看有机会对空缺去进行回补之后，如果没有跌破4小时级别 VIX 通道在1880的附近，我认为是可以去进行一个低多。整体的一个区间呢，也已经跟大家介绍过很多次，目前还是位于在一个箱体之内去进行震荡调整，多空都是有一些预期。当然在前期当价格来到底部下方之后，如果大家有听到我的视频，应该都是有在底部去进行一个建仓布局短多，我认为会再度打一个高点，对前方高点完成破位之后再度的跌下来。但是价格在运行当中总会出现各种各样的一个震荡调整，所以来到目前这个位置，我认为如果在底部下方布局短多，我们先去进行个阶段性的止盈，看回落，回落之后不破，我们再到底部下方去接。好，这是以太坊，我们再来简单的回顾一下当前 Solana 的一个调整。Solana 我们来关注到目前那个小时级别，其实对于近期的一个位置在71的附近，我是在近期有跟大家提到了，来到71的附近呢，认为是一个比较适合去布局短多的一个时机。当然目前来看似乎并没有涨多少，但是71的下方并没有去进行跌破。71这个位置我认为是从周线级别来看是比较关键的区间。其实我们可以看到目前的几周的一个趋势 K 线，从6月中旬来到高位之后都是没有对71去完成跌破。如果我们看到近期再次来测试到这个位置也没有跌破，所以我认为在底部下方是一个适合布局短多的一个机会。但是当前来看呢，运行的似乎也较慢，那么就不排除可能会再度的去测试一下下方的一个区间。当然我认为也就是下方的一个低位，因为我们看到其实4小时级别也是留下了一个空缺，那我认为短多可以继续的持有，回落的话来到底部下方在 72.8 或者说前方的低位附近不破，也可以去继续的去进行布局啊。前方的这段下跌呢，我认为是已经结束了，在近期有跟大家提到，我们看到是已经来到了底部下方 1.618 到 1.382 的下方的买区，并且说对71去进行个插针，然后迅速的微反，所以我认为在这个区间是适合布局的时机。那么接下来是有机会再次对前方的几个高点去进行测试啊。但是短线方面，如果你不是在下方去布局，那么短线我认为就可以等到回落之后，我们再做下一步的动作。好了，这就是今天晚间关于比特币跟以太坊那个大概的走势分析。今天的视频呢也就到这里，想要了解更多免费公开策略的朋友，可以从视频主页上方来点击订阅我的油管和电波公开频道。谢谢大家。